Hello， 大家好，那么今天就来咱们的一拳超人事件啦。那接下来的话，基本上就是我们的角色体验时间了哦。那目前来说的话呢，我们伊阿邦古爷爷跟我们这边的这个奇遇老师已经有体验过了。然后之前的话，我记得就是二测的时候，应该是这一只吧，也就是我们上一次抽到了这个屌屌屌啊。然后这边的话，我们还没有玩过这个囚犯的，我们就来试试看这个囚犯。那目前来说比较好的就是他们有这个训练场啦，所以你可以进去里面看一下他的这个招式的这个接技啊，还有就是他哪一些就是很酷炫的这个东西，我觉得还算是蛮不错的，就可以让大家就是先行认识一下这些角色。那我觉得这边的话，每一个角色你可能就是都要花时间去练一下，因为我们上次就像给大家看的那个奇遇老师那个接拳的那个方式就很不一样。来看到一下，训练目标完成技能二召唤残影，衔接连续普攻的这个连接，所以这边的话用技能二制造出残影哦。来看一下什么意思哦，所以我们是有一个残影的这个样子，然后要连续普攻打完这样子，我残影会一起攻击。嗯，可是我没有看到哦，哦，就是我们自己会有残影，所以等于是有双向的这个攻击的这种感觉。有没有看到？我们有这个残影，所以我们是可以这样子移动的哦。给大家看一下，顺身，然后顺完之后，有没有看到残影会跟我们一起攻击？但残影的攻击好像很低耶，它才7滴血而已，扣7滴血而已，但蛮酷炫的哦。来看一下下一招，下一招训练目标完成技能一格挡攻击，衔接连续普攻的连招来了，这个格挡攻击又来了哦。哦，有没有？你只要格挡到，你就会连续起来，然后去打他这样。有没有看到？哎、欸，操作失败了，看一下哦。预备，三、二、一。哦，格挡哦，然后就会变成有残影了。哦，所以这是有点像是那什么分裂软泥的感觉，有没有？你只要格挡到，你格挡到之后，你就会分裂成另外一个这个索尼克。有没有看到？你就有两只索尼克可以去打击了，还蛮酷炫的哎、欸，这个。这个囚犯的这一只的话，基本上就是那个索尼克的各种就是分裂、分裂再分裂这样子。然后召唤残影后之后完成训练中的提示。好，这边先召唤残影，好，召唤出来了，然后闪避，闪避，然后我想说，哇，两只残影了，哇，好猛哦！会不会到时候哇一堆残影啊？那也太强了吧！来看一下，先召唤，然后闪避，然后再分身。我想说，如果我们这边的话，就是怎么样？就是我们分身，然后我们那个残影也分身，那这样就会一直分身，一直分身，一直分身，哎，那很猛哎、欸。哦，不过他的招式好像就这样子而已哦，好像比较简单一点点，就是一个闪避跟抓，就是那个攻击的打点啊。不过我觉得这游戏比较酷炫的就是每一个这个角色，就是抓那攻击打点，就是每一个敌人的攻击打点都不太一样，所以就也是要看一下哦。好，先接一下。然后闪避，哎，技能再，哎，可以再接，哎，哎没，哦，哎不是，他要再刷新，哦，完了，操作失败，哈，好难哦，先刷新一下，我们再连续打，哦，不能，我们要等他打完，好，准备，三、二、一，再一次，哎，又一只，然后再分身。哇，三只了各位，然后再啊，哇，我知道这是什么，这是莫拉哦，所以你其实可以一直用这个 Q 格挡，然后叫更多的这个影子出来的样子，然后影子出来之后的话，你可以就是再做更多的事情这样子，那可以一直分一直分一直分，我看到再分，对啊，你看我们这边疯狂，我看一下是不是可以再分，还是它最多就三只，看起来搞不好是最多三只。对啊，最多好像就三只而已。我想说，哪这么夸张吗？可以一直在那边分分分分分。所以索尼克的话，基本上就是格挡到三只，好就 OK 了。我觉得这游戏还蛮酷的地方，就是它这一次这个测试啊，就有更多的这种就是挡拆的这个东西，我觉得真的挺有趣的。你就可以用这个方法，然后去做一波挡拆，然后三只了之后接 R。所以这是三只就是可以就是弄成就是最高残影的那种感觉了哦。好，没问题。那这就是我们的这个音速索尼克的这个该怎么说囚犯版本嘛？哦哦，每一只真的都很嗨，但是你就是要去记一下每一只的那个招式或干嘛的，然后可能跟在 PVP 的时候可以破招或干嘛的，要不然你如果让他接到，你可能就会很痛苦这样子。
哇，这游戏说真的，它的这个打击的这个感觉跟那个就是塑造，真的是蛮超乎我预期的。我原本真的没有想说它会做这么好，原本想说可能就跟我们就是二测的时候玩的那个时候一样。但是它这一次真的是做了很多东西，而且武装这边的话会有他们一大堆就是自己的这个卡片，所以你会有一些那个武装的技能啊，你可以启动，然后你可以就是用这些招式这样子。所以又变得更多元了，只是还没有玩过 PVP， 所以不太知道究竟他那个会给你就是怎么样的一个那个呈现这样的感觉哦，到时候再来看一下。那我们这边一样好不好？按照惯例，我们就先来去打一下地底王好了。我觉得地底王可能还是比较能够让大家看到那个，因为疫苗人在天上一直飞来飞去，真的也是挺尴尬。而且我们这边每一只角色也都没有把它升到一个很高等，所以就很怕会直接死亡。好，先来看一下囚犯的啊。囚犯的音速熊尼克 Last Girl 终局，这游戏真的是做得很好欸，我的天啊，其实我们有多等了一年啦，但是我觉得值得好不好，愿意啊，真的很棒。我来了，超快的男人，我们待会就再来去接一下他的这个招式，先准备等他。完了，哇，那没有顺利，那我先分一个出来好了，分身分一个出来，然后 Q， 哇，我又没办法，这种大字 boss 好像真的都很难去靠这种东西来 Q 或干嘛的，对不对？对啊，很难。再顺一个，我们现在有几只了？两只了吗？还是因为我们就都没有成功，所以他就没有给我们太多的那个。哦，有成功了，然后我们这边来个 R， 那技能应该蛮强的吧？有感觉了吗？风刃脚，哦 ，Max 来了，终结技。那我先踢完，我不知道终结技是不是要多人才会更帅一点点。终结来啦，索尼克飞踢，我真的很快。虽然他这些角色到后面就变得很斜咖了，就是，斜咖仔。不知道这只如果那个叫出更多的残影，会不会开这个大招会更痛之类的？感觉应该是有。哦，废话很多，直接获胜，是蛮帅的啊。我觉得还是去打个疫苗人好了，这太快了，因为其他是感觉好像有剩一点等级，然后那个地底王死太快了。然后疫苗人感觉就是撑比较久的感觉，可能到时候我们再把那个吧，再看一下能不能就是再看一下试一，可能已经快没时间了，只剩下几个小时。我原本想说，看要不要再把进化之家的那个剧情打完，看一下你们是不是后面是要去打那个谁，打那个阿修独角仙的感觉，应该是。好，来看一下。哦，哇，没有顺到，那没关系。不知道我这个残影会维持多久欸。好，三只这样打下去应该蛮爽，好像开完招式就没了。对，开完招式好像就没了。然后我一抓不到开 B 点，快打我，快打我！快打我，快打我！疫苗人。你不要一直在那边用光炮哦，这样坏欸，一直用光炮，我知道怎么那个啊。哎呦，超大颗，一直用光炮我没办法那个啦，没办法分身啦，老哥。对啊，招式都太早开了，又是个电流狙击棒。这样有三只吗？哦，有，成功分裂两个了。所以我觉得第一下那个 Q 很重要，因为你 Q 分完之后，你 Q 分完之后就是有那个，就会有那个一个那个出来了。对，然后出来了两只，然后这样才是最高的这个阶段。
啊，我的残影真的，我觉得我残影这边真的是打的这个伤害真的太，就是太低了。残影的这个伤害太低了。哦，全部爆开。哦，来了三只，连串，再顺。另外一只那个索尼克也是蛮好玩的，就是我们那个二侧的那一只，那一只好像就要靠招，这只反而就比较不太需要那么靠招。哦，分裂。哦，可以吗？可以吗？啊！救命！又是大哇大能量球，救命！哦哟，哦哟，哇！发了疯了，发了疯了，哇！顺打击，我不管了，我不管了，我开大招了。弟弟，不是弟弟王跟疫苗人真的差很多哎、欸。完了，这感觉我们这边好像也没有特别一定要去累积更多的那个更多的这个残影。残影感觉就是打那个 R 的时候，你可能要顺多一点而已。哦，这只感觉是这个样子。没问题，这就是我们的囚犯因素索尼克啦。那不知道这样可不可以直接把他给打死？有机会吗？他们都会有这个终结技的这个，哎，还没死，哈哈，还没死，还讲那么多话、啊，索尼克。啊，结束了，哈哈，这只还蛮好玩的。我觉得这只跟另外一只索尼克差别是还蛮大的。到时候大时候如果大家有玩到的话，也可以来试试看哦，都很帅啊，都很好玩，没问题。